走走走，出发啦！今天要去哪里？今天要去寿山动物园。普悠玛来啦！高雄车站大厅变得好漂亮。接着要搭乘56号公车出发。动物园门口可以领预约票。是虎猛，在学哨兵虎猛。这是黑熊小屋的菜单。先吃一个黑熊吐司，舒服一下。你们猜什么动物在我后面？是白老虎，旁边还有一只大黄牛。遇到双语教学，凑个热闹。游园车来咯！小子，要不是我被关注，我还怕你。哦，是大象，狮子也来啦！台湾黑熊真帅气，可是感觉它有点懒。不要伸手摸动物哦。河马来咯，你也来寿山玩吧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。